忙碌了小半天，小哥停下来休息，喝杯茶。这位母亲问起了他的名字，小哥说他叫赛义德。他强调自己一定会尽力把这个地方打造得更好。不过他不会一直留在这里，他等会儿忙完之后，天黑之前就会离开。赛义德对母子4人的困境深感同情，他下定决心要尽自己最大的能力帮助他们。休息片刻后，赛义德起身继续工作。他搬运石块到山洞里，垒砌在洞穴的内壁和地面上，让洞穴变得更加坚固和实用。洞穴的内部结构非常不适合进出，尤其对于孩子们来说存在不少困难。每次孩子们进出时都显得颇为吃力，尤其是最小的孩子，只能由大人帮忙。赛义德决定为洞穴内垒砌一条稳固的石阶，方便孩子们的进出。赛义德正忙碌的时候，洞口传来小女孩的声音，问弟弟是不是在他身边。赛义德说是的，女孩让他帮忙照看着弟弟，他和妈妈去山上寻找柴火。很快，赛义德铺好台阶后，就带着小男孩从洞穴里出来了。他把外套给小男孩穿上。随着天色逐渐变暗，山间的空气越发冰冷。不一会儿，妈妈和姐姐也回来了，他们带回来2捆木柴，这些木柴将是今晚生火做饭和取暖的希望。看到母女俩回来，赛义德说他今天已经尽力了，洞口的台阶也铺好了，现在就帮他把地毯搬到洞穴里铺好，这样他就完成今天的任务，在天黑前能离开。说完，2人就一起把地毯拿到洞穴里铺展开。铺上地毯之后，山洞内的氛围也有了些许庇护所的感觉。不过洞穴的生活依然十分艰苦，他们缺少很多东西。萨义德问他们有没有照明设备，女人告诉他，他们没有任何照明工具，就连马灯都没有。眼看着天色渐渐暗下来，洞穴内的光线越来越微弱，没有照明工具，夜晚将变得极其不便，甚至充满了潜在的危险。赛义德想起自己来的时候随身带了照明工具，就准备去拿。现在帮助母子4人才是最重要的。于是赛义德就准备到山下去拿他的工具。他来的时候发现山洞里有异常情况，就把这些工具放在了下面，然后独自到山洞里了解情况，这才看到母子4人的困境。赛义德带来了2盏灯，一盏是古老的马灯，另一盏是燃气灯。赛义德现在准备把2盏灯逐一点亮，确保它们都能正常工作。马灯相对轻便，可以随时移动；燃气灯显得更为笨重，适合放在固定的位置照明，提供持久的照明续航。随着2盏灯点亮，整个洞穴都被光芒照射，现在他们的夜晚生活会方便许多，也更有安全感了。女人向赛义德再次表达了感谢，有了这2盏灯，黑暗再也不再是他们无法逾越的障碍。赛义德说，他其实还想提供更多的帮助，但自己手头不宽裕，能做的只有把这台手持云台相机送给他，让他们可以用这个拍摄自己的生活，将视频发到平台上，或许这样
他们能获得更多人的关注和支持。女人让赛义德教她使用这个相机，赛义德目光转向身旁的小女孩，准备教她学会使用相机，毕竟孩子学起来更快。经过赛义德的简单指导，女孩很快就掌握了手持云台相机的使用方法。随后，赛义德起身告别，准备离开了。女人眼中满是感激之情，再次对赛义德表达了感谢。他带来了光明和食物，还帮忙修整洞穴，付出了很多心血。赛义德谦虚地说道：“这是他应该做的。”赛义德还特意问小女孩是否学会使用相机了。女孩说她还需要再练习一下。赛义德知道没有电力意味着相机无法长时间使用，拍摄计划也会因此受阻。他还要想办法解决电力问题。姐姐和弟弟正在研究着手中的相机，一起探索着这个新奇的设备。赛义德慢慢地走出洞穴，准备回家了。他后续还会再来帮助他们，让这个艰难的游牧家庭顺利度过眼前的难关，让他们在荒凉的山区中找到新的生活希望。